笼中的野鸡。山林中的野鸡求食不易，走十步才找到一条虫，走一百步才找到一口水，但它仍不希望关在笼子里，因为在笼子里虽然不愁吃喝，羽毛光亮，但精神上终不比野外自由。懂得养生的人不会因为追求物欲的享受而付出自由的代价，但在现实的社会里，有几个人头上便是青天呢？